大家好，我是宋新之。由于我们在2023年元旦到春节期间完成了一款新的航模的研发，这个航模现在经过几次试飞，已经基本上可以确定是一个性能不错、非常好玩，而且适合于初学者上手的一款航模。那么这款航模，很多朋友就问我了，说你这有实用价值吗？就是个玩具嘛。当然不那么简单。我们说对于飞行器来说，使用上的最大制约有几个。第一就是机场，如果你要是没有机场建设，很多固定翼飞机都是没法玩的。但是直升机不一样，直升机我们注意到它叫旋翼机，飞机停在地面不动的时候，由于机翼转起来，所以产生了能够把飞机拔起来。那么直升机这个性能呢，就是起降特别好，几乎可以零距离就从地面旱地拔葱起来，甚至可以在空中悬停。直升机的这个功能对于军队来说，对于平常民用来说非常重要。我们看抗震救灾，直升机作用非常之大。道路完全被破坏、交通断绝的情况下，它从空中飞过去，可以垂直降落到受灾地区。你哪怕有2个篮球场那么大，那你这飞机就落下去了。所以机场是特别重要的一个。那么我们现在这款航模呢，它本质上讲，它就是一个固定翼的螺旋桨飞机。所以如果它能实现近似直升机的起降能力，那么它就可以实现比较快的速度巡航，比较远的航程，比较多的载重。什么含义呢？我们这个航模可能走出一条不同于直升机，也不同于偏转旋翼飞机的这样一个新的技术途径，来实现超短起降、远航和重载。这个意义够大哟，对民用来说非常实用。海岛之间的通讯，坐船很慢，飞机飞可能就带来一个问题，你岛上有没有机场啊？这个航模告诉我们可以水上起降，当然也可以陆上起降，那这个就很方便。第二呢，就是很多边远地区，很多农村，他希望快速的货物运输，这个飞机适合。第三呢，就是对军队来说，这个陆军航空兵希望的是什么？我能够载着我的兵力机降方式垂直突破对方防线。我们看俄乌战场都在近距离的争夺居民点，打的都是一战那样的堑壕战，凭炮火猛轰半天，攻进去一看打不动又撤回来。这个飞机带着部队直接就到敌后去了。到了敌后以后，他下去以后，他还能再坐飞机起来转。同时这个飞机本身的机动性能很好，它也可以作为火力支援飞机来支援这个陆军部队作战。当然对空降兵来说，对海军陆战队来说，它就更加有利。不管是海面还是地面，什么样的地形，只要它能起降，我们说对于航模来说，可能就是一个篮球场就能够起降，对于真的飞机来说，可能一个足球场就可以起降了。这个当然就非常有意义。所以我们说，这个航模的飞行原理如果是成功的，如果能把它的尺寸放大，变成无人机或者是有人机，在运输能力上，在商载的经济性上，在作战力量和作战物资的投送上，在今后的作战样式的改变上，我们可能都具有非常重大的突破意义。谢谢大家，今天这期就说到这儿。